今天分享的是，看见孩子，你无法教一只螃蟹走直线，无法让一只长颈鹿学游泳，你也无法让一只鸵鸟飞翔。爱因斯坦曾说过，每个人都是天才，但如果你以爬树的能力来评判一条鱼，他终其一生都会觉得自己是个笨蛋。多少孩子用鱼鳍攀爬考场森林，多少翅膀被分数剪裁成标准风筝。沙漠不会责备仙人掌开不出玫瑰，夜空不会强迫星星排列成棋盘，大地拥抱每一颗种子，允许橡果长成橡树，允许蒲公英随风而去。亲爱的，请放下修剪的剪刀，换上发现的眼睛。你看，那个被嘲笑的阅读障碍达芬奇，童年时连正常书写都做不到，却画下了蒙娜丽莎的微笑。那个被讽刺为数学白痴的爱迪生，小时候连数字都写不好，就发明电灯，照亮了整个世界。那个被认为智力低下的爱因斯坦，直到9岁还说不清句子，却用 E 等于 mc 平方改写了人类认知的边界。也许此刻，那个被你抱怨慢的孩子，只是尚未找到赛道的天才。那个总在走神的小脑袋，正演绎着颠覆世界的想象。所以每天捧起他的脸颊，亲亲他。看见孩子，世上没有笨孩子，只有未被发现的天才。